老公，干嘛？我有问题想要问你。什么问题？你问啊。你有多爱我啊？如果还有明天，我就会再多爱你多一点。嘴炮，老公。干嘛？我问题还没有问完。什么问题？你到底有多爱我？我没有办法回答你这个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多是一种比较心。可是我只爱你一个人，你是要按什么东西比？所以这问题不成立。老公。干嘛？我又有问题想要问你的。又有问题，你问啊。你到底有多爱我？只有更多，没有最多。老公，干嘛？你到底有多爱我？刚不是回答过了？我都已经把我一辈子给你了，我不知道如何比这个更多了。老公，干嘛啦？我要问你问题啦。什么问题？你在干嘛？我要问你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你有多爱我？我不知道啦，只知道我会爱你很久很久啦。就这样吗？对了，回答完了。